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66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彩色青春》，胡枫饰演汤臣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萧芳芳、薛家燕、黄爱明、郑君绵。二《玉女含冤》，胡枫饰演万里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杜平、麦基、薛家燕。三《少女心》，胡枫饰演张家辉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杜平、罗兰。四《金手枪》，胡枫饰演林国雄，同剧合演的有苏青、范丽、乔宏。五《独天使》，胡枫饰演李思豪，同剧合演的有苗金凤、陈曙光、罗兰、许盈英。六《愿嫁鬼新郎》，胡枫饰演谢建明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关键、郑君绵、罗兰、李鹏飞。七《后备新娘》，胡枫饰演姬后，同剧演出的有邓碧云、谭兰卿、红红、李香琴、余明。八《通缉令》，胡枫饰演李君雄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林娇、麦基、李香琴。九《亲情深似海》，胡枫饰演李伟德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张青、黄曼妮。十《青青河边草》，胡枫饰演吴炳刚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林凤、林娇。十一《发财钻石宝》，古老斗时髦，胡枫饰演刘厚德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邓碧云、林凤、高老全。十二《金纽扣》，胡枫饰演林文祖，同剧合演的有苏青、范丽、乔宏。十三《金娇银更娇》，胡枫饰演何国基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林凤。十四《女贼黑夜猫》，胡枫饰演李志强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石坚、林娇。十五《历劫红颜》，胡枫饰演胡志刚，同剧合演的有尹芳玲、李香琴、麦基。1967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玉女飞龙》，胡枫饰演曹定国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石坚、吴君丽。二《我的爱人就是你》，胡枫饰演林志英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欧家慧、杜平。三《暴风烛影》，胡枫饰演毛一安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谭炳文、李香琴、郑君绵。四《玉女相思》，胡枫饰演余日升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李红、沈殿霞、高老全、麦基。五《红粉金刚》，胡枫饰演梁子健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石坚、蓝天。六《飞贼金丝猫》，胡枫饰演史提芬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石坚、沈之华。七《白天鹅》，胡枫饰演程大刚，同剧合演的有范丽、司马华龙、苏青、乔宏。八《苦海娇儿》，胡枫饰演阮秋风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薛家燕、冯宝宝。九《一步一惊心》，胡枫饰演金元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石坚、郑君绵、沈殿霞。十《粉红色炸弹》，胡枫饰演赵国伟，同剧合演的有苏青、范丽、乔宏。十一《蓝色毒黄蜂》，胡枫饰演马栋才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范丽、乔宏。十二《飞贼红玫瑰》，胡枫饰演李德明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方心、麦基。十三《甜甜蜜蜜的姑娘》，胡枫饰演林默柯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郑少秋、麦基。十四《月向那方圆》，胡枫饰演沈耀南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
林凤、张英才。十五，凤舞惊云，胡枫饰演龙之歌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冯宝宝、麦基。十六，青春之恋，胡枫饰演高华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贺兰、杜平。十七，明月千里寄相思，胡枫饰演沈耀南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张英才、林娇、麦基。十八，闪电杀星，胡枫饰演李有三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石坚、郑君绵。十九，黑夜猫霸海洋威，胡枫饰演孙琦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李红、石坚。二十，娇妻，胡枫饰演麦小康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曾刚、容小二、容玉二。二十一，我爱阿哥哥，胡枫饰演许焕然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薛家燕、李香琴、郑君绵。好，胡枫嘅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